导演带着剧组的人吃饭，结果他非要让我跟女主喝酒。你要是再敢灌我，我就跟你绝交。大家这段时间辛苦了啊，今天大家可劲儿造，不够咱们再加。哎，谢谢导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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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，小小，尝尝这个。谢谢导演。那个导演，我敬您一杯，感谢您这段时间对我的照顾还有提拔。哎，还是你小子机灵。你要是真想谢谢我，你就干点实事。哦，我懂，我懂，导演，我懂。来，小姐，我敬你一杯。啊，谢谢，我少点。哎，那不行，你得干了呀，咱俩以后得多接触才更有默契嘛。仅限于工作上的接触啊。哦，放心吧，导演，来，干了。来，小姐，我再敬你一杯，咱们好事成双。来。那你干嘛光敬我呀？那你是女主啊，我肯定敬你啊。我不喝。哎，小小，你要注意团结啊。来，大胆。咱俩一起敬小小一杯。哦，来。好吧。我去个洗手间。哎，天这么黑，我陪你去吧，小小。不用，导演，你陪好大家就好。小伙子，不错。哎，谢谢导演。哎，那个导演，我也上洗手间，我走肾。那个待会儿回来我好好发挥一下。快去快回啊。哎，好。不找我干啥？你一直盯着我喝干什么呀？什么叫我盯着你喝呀？我一共才给你喝两杯。我酒量不好，你别跟我喝。不是谁稀得跟你喝啊？要不是导演安排，我才不跟你喝。我就知道你是个马屁精，肯定有问题。你要是再敢灌我，我就跟你绝交。不是，那导演让我灌，我就再跟你喝一杯行不行？不行，不，来，小姐，歇半天了也，第三杯，来，我最后一杯了，我酒量不好，干了。来，小姐，咱这第四杯，哎，大头，你什么酒量啊？这是，哎，以后还得靠你啊。